好，来继续来看，有法官出面来指控，讲这个最高法院发生着昏暗霸凌的状况。这个法官查甫的这个杨旭云，讲伊伫最高法院上班的期间，捌一天互分着8件的案件，半年来总共分着20件。但是共迄个时间，其他6个法官加起来，敢若分着15件。伊甲伊的翁婿，也就是现任高等法院刑事庭的法官，做伙出面来指控，讲遭受霸凌。但是最高法院讲，拢是电脑昏暗，并无认为故意来昏暗。妈妈，我爱计较，每次要分案之前，我都会担心害怕，不知道他们要分什么案件来恶整我。一面讲一面吼，情绪激动，讲家己遭受昏暗霸凌。最高法院在8月1日召开记者会，公开说谎，企图误导监察院。法官杨淑芬愈讲愈委屈，也搁靠伫同款是法官的翁婿周永文的肩胛顶流目屎。因这样，我就不必再去那个恐怖的地方上班。伊所讲的恐怖的所在，就是最高法院。伊讲伊对2017年9月开始调任最高法院民事庭的法官，但是甲其他6个专庭的法官比起来咧，因半冬总共是接15件案件，不过伊家己一个人半冬内是接20件的档案，控诉最高院是人工昏暗，也搁发生霸凌的状况。你们到底在担心什么？分案漏洞存在多久了？有多少人去利用这个分案漏洞做坏事？法官周永文认为人工昏暗真有可能影响诉讼人的权益，但是最高院强调是电脑昏暗的偶然事件。最高院有没有用电脑分案，还是真的是人工分案？有时候没有用电脑分案，我们等一下就会用那个分案。等一下我们资讯室会提出这个最高法院分案作业系统的说明。昏暗是毋是无公平？目前监察院调查当中，法官徛出来也了，控诉最高院过去存在歹习惯。昏暗的话题看来也是持续延烧。